加上团长两个字儿，啥喜度？
看看你们这个样子，你们看起来玩起来都一模一样。我其他的成员呢？这都是啊哈，比我记得的还多呢！太好了，哟呵，伙伴们，哟呵，你好啊，亲。 就剩咱们俩了，好，九百个朋友，不好意思，这是你老爸吗？你情人？请问房名是？请问你的名字是？美女，美女，多么个性的名字！我正式介绍一下自己，我是一个臭屁。 说一套，做一套，骗我了！有史以来最烂的海盗。像你这么娇美的小妞，对海盗能知道些什么呢？娇美吗？娇美，娇美，娇美，娇美。你猪头才娇美！ 我认识你吗？哈哈，啊哈，我现在想起来了。对，他就是可怕的烟海盗，难怪这么眼熟。啊，对，他承诺帮杰克船长出海军上将的黄金，杰克船长答应了会收他做船员，再给他一个红包。可惜黄金到手之后，杰克船长啥也没给他，我给他留下那只猴子了。对，我们的那是黄金呐、啊。笑话。 我是你们的船长，什么时候让你们失望了？我的意思是最近，瞧，抓住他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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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他想不出来黄金在哪儿，就别下来。哎，我抓住他了！不要动！你这行头演的是谁？我是史泰罗船长。穿着这么大身，选的不会吧？被推出去！瞧，我抓住这条黄金弄个当大鱼的。那可明白，鱼咬黄金几倍啊！我才是美人鱼，瞧。亲们，拜托你们，这只是个误会，一点点沟通上的问题。姐，我在跟你借黄金，黄金在哪里？我真的想不起来，他就在这里，在某个地方。我们要先找到他，要不然的话，来不及了。Jack Sparrow 船长。我？哦，不，你认错人了。虽然我演得很像，但是我毕竟是海盗，他才是你们要找的。连长，上将到。船长，什么个屁船长，你就是个贼海盗，错误的黄金，让我颜面不存，你个臭公子大王。说到臭，你早餐都吃了什么呀？我的黄金肯定在这儿的那个角落，我一定要找出来。预备，左船大炮，预备。
大炮，预备，来嗨，上将。哦，好大爷还正对着我们呢。谢谢。还等什么？把我转上。那你要炸龙台？为什么？你已经抓了整个船长，和他所有的海盗。不是所有，这帮人也都是海盗，他们都宣布是了。海参出错了，船都给我捉起来。谢。Jack Sparrow 船长小心，至少在咽气喘气，别气别气，不行，没有审讯太难像话，闭嘴，不是下一个主教是你。打扰一下，我认为我们还是应该尊重英国良好传统，也是有钱交死他。你真的也会把我吊死吗？就因为我是海盗？我们不都是海盗吗？宝藏湾就是我们的家，我们要保护它，坚守阵地。我为了你们自己。那别说，还有一堆黄金。伙计们，你们怎么说？要。你呢？要。好。哎，站起来，管什么好跑？怎么说呢，宝贝儿？别打了，宝贝儿！
其他地方。瞧，谢谢你叔叔送我这套装。这些吧 ，Jack Sparrow。无论什么天气，无论什么人的力量，都无法阻止我将你苏醒。享受在广州湾的时光，让我们再给天台长掌声。